你请假，今天我请你们吃福寿螺。老少嘞，这福寿螺全身都是细菌啊，不能吃的。你是不是想毒死我们俩啊？是啊，亲家公，你肯定是要添天肉给我们吃嘛？请假，天的尾巴是尖尖的，福寿螺尾巴是扁扁的，这就是福寿螺，做成麻麻辣辣的，非常好吃啊！这个真的不能吃啊，赶紧给我倒了！上次你笑我是人真火，这次福寿螺你吃定了，我说的。还是要不然就跟他说嘛，能不能吃，等一下再说，不然他这么凶。就是，爸你也行，那我今天就做好了，要是出了事，一个都别想跑，给我。那今天我就把整条河的福寿螺都捡回去。这还差不多。亲家呀，回去喝茶。特殊的食材，我们先给它特殊处理，高温油炸，给它消毒一下。师傅，最近家里后院装修，手头比较紧，你这边方不方便？如果是家里凡是装修需要资金周转，我推荐抖音钱包里的放心借。那什么用啊？打开抖音，我的钱包放心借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能有30万额度应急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工资到账还上就行。好，下锅焯水，葱和姜，鬼蒸炒。我老丈人啊，就是记仇，硬要我吃福寿螺。行吧，那就来瓶香香酒。大哥大姐们，看到这里啊，就给小老弟一个小爱心，非常的感谢。盖上盖子。这下看起来够干净了吧？可是看起来还是好恐怖啊！屏幕前的家人们，可千万不要跟着模仿哦。葱姜蒜爆香。下入福寿螺，多来点辣椒、麻椒，翻炒均匀。点提醒，酱油、蚝油，翻炒均匀。青红黄椒，再来点香香酒。起锅。来，这次你先吃，你先吃，你先吃，你先吃。上次人中文做我先吃的，你先吃，你先吃，你先吃。哎呀，你们别吵了，看着挺好吃，不然我先吃。等会，亲家还是你最好了，明知道不能吃，为了我你也要吃啊。那行，要是一起吃，要我一起我，只想我们是好兄弟。我吃。行了，老上来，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，说你厉害。哼，嘿嘿嘿，看你以后敢不敢救我吃人中火？亲家别吃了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，走。哈哈。还是喂给鸭子吃吧，家人们。福寿螺携带大量细菌和寄生虫，是危险性的外来入侵物种，在外面碰到，大家一定不要去碰或者食用哦。我们是视频创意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哦。拜拜。